裙带菜怎样做简单又好吃，试试和蘑菇一起熬汤吧。裙带菜冷水泡发，只需一点点就能泡发很多。锅里刷一层油，打入鹌鹑蛋，先至两面金黄，再加滚烫的开水，放蘑菇和裙带菜煮2分钟，盐胡椒粉调味，撒把枸杞出锅啦，汤鲜味美又营养好喝。